陈林九、黄伟晋、赖燕居、豆豆齐聚宣布喜讯，热门电视节目单元《敖屋狼人杀》再开创举，正式举办海选活动，民间好手、网红、艺人都能报名，将桌游再进化，结合选秀。我比较想要就是隔岸观火，就是看他们那边厮杀这样，然后偷偷学一些那种大神的招数。陈林九说的是自己其实是担任飞行导师，不同于其他三人都是队长，要带领战队获胜，此外还要吸引人加入队伍。我有想过，就是我会把我的队员所有人都加在一个群组。必要的吧？就是你这样一定要的，凝聚大家的心，然后我会一直约他们玩网杀、面杀各种。豆豆透露想组女子队，黄伟晋想挑有趣个性、能混乱到其他选手。赖燕居说要看得顺眼，抢人大战已经开启。我们现在不知道，如果真的选到同一位会怎么样？给他选吗？还是什么？选手去选，我是不会让步的、哦。我也不会哦。因为我会让步吗？不过想参加，除了要拍自我介绍影片，还得通过考验说话能力情境题。因为狼人杀单元比心机、比演技，创造众多火红明星。今年还在小巨蛋办比赛，2017年推出至今热度不减，接下来要旋风加倍，席卷各地。报道新闻，您去卢正仓报道。民生八方事尽在一小时，要订阅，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